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来抽出接下来的编号三的参赛者。那我手中有好几张牌，您随便抽一张吧。好，那我就不看，抽出编号三。哎呦，他就是洪俊，所以洪俊也就是我们的编号三。嗯，好。好，那要请洪俊呢抽出编号四，会抽到谁呢？来，我们看看，他就是荣发大哥。那也就是说呢，洪俊是编号三，是我们夏日之声队的，而我们的这个荣发呢就是编号四，是霞光四射队的。好，那马上呢就让我们来欢迎编号三的洪俊给我们带来的歌曲《陪你到天亮》。你说这样认识一场，起码要来说声再见，心不太喘忙，明天起你要去流浪，这一生不再回来这地方。这种道别有些感伤，直到不能留你，让心跟你到远方，很难把聚散当平常，好不好？让我陪你到天亮，真的曾经对你动了心，你却轻轻跳过，要我相信。相信有心的人不必叹气，不必叹气，把你的人、你的名、你的声音都忘记，假装自己最无情，把你的泪、你的笑、你的眼神都忘记，最后一次陪你到天亮。再说起云淡风更轻，希望你的真心有人懂得疼惜，等你天亮离去，一切永远我不再提起，假装自己最无情，把你的泪、你的笑、你的眼神都忘记，最后一次陪你到天亮。这种道别有些感伤，直到不能留你，让心跟你到远方，很难把聚散当平常，好不好？让我陪你到天亮，好不好？让我陪你到天亮。